在早晨头条当中为各位介绍了工博会昨天开幕，而在九个门类的专业展览当中，工业机器人展是首次单独设馆，而且这儿啊人气最旺。在这里呢，机器人不仅仅是流水线上的生产工具了，还有很多好玩的应用，咱们一起去看看吧。这是机器人馆中最具娱乐性的机器人，不仅能体验过山车般360度的旋转，而且还能设定个性化惊险程度，从最轻量级到最刺激级共5个级别。这脚还得用，而且上门之后它会突然停下来，然后不知道下一步会怎样。目前这款机器人已经在美国迪士尼、丹麦乐高等游乐园应用，未来也有可能进驻上海。此外，这款能在最短时间内复原3阶魔方的机器人，以及这款舞龙舞狮机器人，无不显示着机器人的娱乐功能。除了娱乐之外，充当生产工具依旧是机器人的主要功能。这家公司就将柔性化全自动汽车生产线搬到了展会现场。正在作业的这些机械手臂有着完美的头脑中枢，只要输入一个车型，立马就能进行生产线任务切换，不仅省时方便，废品率也大大减少。这个举重选手一下子就能举起300公斤的重物，操作者无需弯腰搬运，只需在旁辅助即可。是一种人机工学的一个设计，从这个劳动者的保护、劳动者的健康这一块来考虑。记者葛笑兰报道。